它这一款呢是我自己独家设计的款式，然后粉红色呢可能透过镜头没有那么明显，其实它是粉红车边配白色的提花，它是镂空的。如果你们比较担心会漏的话，可以不要跟妞妞一样穿平口，可以穿细肩带小可爱就可以了。后背呢，整件也都是提花蕾丝，哦，所以非常非常的厉害，外面买不到的，只有妞妞这边才看得到。然后它是一朵一朵一朵的漂亮的蕾丝，然后下面接着那个提花的粉色车边，好，然后呢配上这种浅色的牛仔裤，就非常非常的好看哦。好，帮大家就是找了一个这个比较特别的配色。好，然后另外一个颜色，它是比较有质感的颜色，它是咖啡色带，有点粉杏色的蕾丝边，穿起来也是非常非常的好看哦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好，这个颜色，我觉得如果你想要有质感一点，想要就是比较特别的话，可以戴这个颜色。那如果太露的，妞妞再讲一次，可以自己换细肩带的小可爱都是可以的。那本身它是配粉肤色的提花，这件提花它是属于这样子的。它是也是一样，只是双色的感觉，这个非常大推大家，因为非常的美，然后卖得非常非常的好。如果动作再不快点，可能要等下一批。那本身那个提花蕾丝是没有弹性的哦，所以它大概可以穿到 M 号左右哦。